后，使得古尼非常的进步，可以优秀选手来一起这个台日啊，携手共同迈进。希望今年的比赛都很顺利，因为去年比赛哦，十几场比赛只碰到一天的下雨天。那我们希望今年还是一样这样子。谢谢，台中协会加油，加油！长春 PGA 那个谢老师教过准老师以后，长春的 PGA 是越来越蓬勃发展。谢谢，长春 PGA 加油！所以借着这个机会哦，除了要感谢我们省理事长。在过去的一年啊，这么尽心尽力的为这些选手争取比赛之外，当然更要感谢所有的赞助商们，因为有你们的支持，我们长春的比赛才会这么顺利的来完成它。我们的长春会今年会更好，赞！我希望我能够得一个冠军。在这新春的时候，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谢谢。长春 PGA 2015年会更好，要给你再个拜托国家人士，大家支持甲指教，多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长春的 PGA 吼，我佩服啦，为无中生有，啊，然后吼，牛会相传到今嘛吼，再接再厉啊，发扬光大，我感觉佩服谢老师甲沈老师，感谢你。感谢您的努力，谢谢。大家身体健康，哦，有朋友大家转来 PGA， 这样也祝福大家比较好。朋友那么多了，来这边贡献，像我们这种福人的精神来贡献 PGA， 对不对？对。谢谢。长春 PGA， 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长春今年2015年应该会比以往更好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长春 PGA， 加油！长春 PGA， 耶、yeah! ！